小颖啊，你签上这份合同，我就立马请人为你写歌词，请人为你包装，为你设计。只要你肯努力，2年之内，我一定把你打造成全国的知名歌星。我真的能出名吗？当然了，只要你肯努力。小颖，你知道？ 我为什么这样做呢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你，小颖啊。我这个人呢，从来是不强迫人，也不欺骗人。我有老婆，我跟你结不了婚，但是我可以给你一切。Understand？ 小颖啊，你不要害怕。我这人从来不强迫人，我希望你和我在一起，永远是高高兴兴的。嗯，陈老板，如果我去了广东，一旦公司要我回来，我还能走吗？我们这签的是2个月的短期合同，这2个月之内你不能走啊。要是我想干个2-3年，那怎么办？如果你真想留在广东呢？ 我们可以签长期合同，2年3年，甚至5年都没问题。哎，我不是吹牛啊！我保证你们到了广东之后，你们再也不想回来。真的，你别看我们施工队刚刚组建，我们现在条件比你们这个公司是差了点，但是再过2-3年之后，我们的条件肯定比你们现在这个公司好。小胖子，你敢不敢报名？陈总，看看吧。来吧。哎哎哎，今天报名人多不多？人来了不少。 没人报，别着急。哎，同志们，怎么回事？都来了还不报名啊？有活干了，你们都不想干是不是？都想在家等着领导给你们派活是不是？哎，小子们，我还告诉你们啊，今天如果你们要是不报名，过了这一村可就没这个店了，明天还不要你们了的啊！杨队长，你怎么不报名啊？只要你报名，我也马上就报。 哎，你说是真的？如果我报了，你们大伙都报吗？好，等着啊！队长，我跟你说句话。啊，他一定会报的。来吧，来，过来报吧。 乱来的，只要你们把工资都提前发给他们，叫他们安心，这对你们工程也有好处。不过你放心，他们不会拿到钱不给你干活的。如果出现什么事儿，这事包在我身上，我来负责。你还不相信我吧？他负责？真出了事儿，他能负责吗？他负什么责呀？老杨就这么跟我说的。 我觉得这事儿我们俩可以商量一下。你的意思我懂。
你想给他付钱是不是？预付2000块钱确实有点多，可如果我们是想把这些工人带回去呢，就得先表达出我们的诚意来。什么诚意呀？你把大部分工资都给人家付了，你这不叫表达诚意，你这是傻。志平，你想想这个赵永明、邝大成、周云，他们做的哪一个不比我们大？你说他们哪一个不比你强？可是结果又能怎么样呢？ 垮了倒了，趴下了，再也爬不起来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到时候你别怪我没跟你说过这事儿。苏哥，你是不了解这些工人，对他们你得以诚相待，以心换心。只有这样，他们才会为你做好工程。我是不了解工人，但是我知道钱出去就再也回不来了。 志平，从你跟这个潇潇签了合同之后，我这个心呢，我都提到嗓子眼了。你说，万一潇潇的活黄了怎么办？万一工人拿了你的钱了走了怎么办？好，就算你一切顺利，工程顺利，可是你最后工程质量不合格，你怎么办？我也跟你说实话，自从跟潇潇签了合同以后，我确实也很后怕。这以后做的所有事情，我都必须自己负起责任来。 看你刚才说，周运永明他们都比我强，我不同意。他们有他们做事的方法，我有我做事的原则。你这一套我行不通的，我把丑话说前面，你别觉得难听。不出半年，你将死无葬身之地。苏儿，我给你打一赌，我的施工队一定会越办越好，行吗？ 哎，我们今天再练一下《我不想说》这首歌吧，就要个原调，啊，开始吧。 后面一下。哦，好，我回来再练啊。嗯。老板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怪老板那里，你到底怎么样了？我不去。怪老板只是让你去唱歌，也没别的意思。他没有别的意思，我也不去。算我求你行不行？怪老板那里要是不去，我会有麻烦的。你会有什么麻烦呀？ 老板，我听别人说，你准备拿10万块去把我卖了。怪老板是答应我给我10万块钱，可是你要是到他那里，你一样能挣钱，一样能出人头地啊！你这么辛苦，为什么唱歌？不是为了挣钱吗？哎，怪老板喜欢你，是天上掉下来的大喜事。你要是不去，过街圈没这个店呢，你就后悔的。我没觉得是喜事儿，我也不喜欢他。 如果你不让我在这儿唱，我可以立马走。我拒绝了桂老板抛出的橄榄枝，因为我给哥写过保证，我不能再犯错误。我想做阳光灿烂的女孩，我想让我哥开心，想让我哥高兴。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拒绝也是要付出代价的。
关老板，已经安排好了，你可以休息了。谁给他下的药？是我。你这是犯罪，你知道吗？我杨明贵虽然喜欢美女，但是我风流不下流。我喜欢女人是服服帖帖的为我去做事情，那份快乐。你知道什么叫快乐吗？征服 ，understand？ 那比钱，你留下。人，征服 ，understand？ 是，哎，那我先走了。杨队长，哎，这是明天去广州的火车票，我就交给你了。哎，你放心，你啊，明天就在车站等着，我会把人给你带过去的。不，哎呀，为了帮你招够50个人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剩下的人我们在广州想办法。那好，杨队长，明天你可一定把人都给我带来。哎呀，你就放心好了，我保证把42人。安全给你送到，这行了吧？一个都不少。来了来了，杨队长！哎，陈老板，够精神的，这么伟大啊！陈老板，哎，人都到了，好，来晚了吧？我们有几个人啊，临时变卦，他们都不来了。后来我就把钱给了，我给你带过来了啊。加上我来了36个人，我为了叫他们精神点。在建筑队进工地的那天，我哥写了一份保证，偷偷的烧给了王书记。为了捞起那些淹在海里的亲人，哥下海了。在我心中，哥是个有着宽厚臂膀的勇士，我崇拜。
哎，两个老板，跟你商量个事儿吧。啊，什么事儿？你看现在，咱们工程已经上了正轨了，屋顶安装也基本没问题了，所以大伙要求能不能加半个班？加半天班啊？是。你看，工人们的家他都不在这儿，一到了晚上，他们在工棚里也没事干，所以他们说想早点把这工程干完了，这样他每天可以挣半个班钱。再说你们的工程也会提前完成任务啊。好好好，你提前完成任务，我们还能省不少钱。好，好事。咱们这是高工作业，每天工作12个小时，肯定不行。怎么不行？你没看那工人天天晚上玩牌都玩到12点多？打牌跟上班就是两回事儿。这30多米的高工作业，万一出事故怎么办？老板，干夜班我们可是有经验的，不就安全吗？我跟他们说说，保证没问题。我不同意加班，你跟工人们解释一下，不是怕大伙多挣钱，主要是安全，一定要保证施工安全啊。时候我们多搞一些活动，再把那个生意额提上去。王老板，哎，周小姐来了哈。是这样子哈，我们这边已经招了一个歌手，你那个试用可能就要取消了哈。为什么呀？你不要问为什么，反正我们是不能用你了。这样子吧，我也不会让你白跑哈。我这里有200块，你就当着是车马费吧。不用了。哥，哟，小颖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先坐一会儿吧，啊，自己倒水喝。我这明天施工的图纸有点问题，我得先看一看啊。自己歇着吧。哎，来来来，我的朋友，哎，小颖，哎呀，志平，终于同意加班了啊！我没同意加班，没同意加班。那工人怎么都干活去了？谁让他们去的？你也不拦着。我以为你同意的，我当然不能拦人家。怎么样，小杨？怎么错那么规矩啊？小颖呢？走了。哎呀，这小颖是不是找你有什么事儿？他没跟我说了。那刚才我跟他说话的时候，他吞吞吐吐的，我感觉他找你好像有什么事儿一样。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有事儿他肯定要跟我说的。你跟工人说把工停了。对，停了。
桂花，哎，给我来杯凉茶。好嘞，哥，这么大的店，这么便宜就给卖了呀？啊，哥急着用钱，卖了吧。哥，那你急着用钱，我可以先借给你，你不着急卖的。反正迟早都得卖，早卖早安心。最近健脂肪了吗？没有，姐不让我进门，她现在还不理我呢。永明身体怎么样了？我不知道。自从他们从天津回来以后，我就没有见过他。表姑父早就能起床了，但他每天在家待着，不愿意出来。好像最近他总跟表姑吵架。周啊，这李林的事儿呢，做的是有点过分，你就别怪他们俩了。过一会儿我去趟他们家，我也说说志芳，李林做错事儿，他不能这么对你。哥，你别说姐了，这件事儿是我们做的不对，姐姐和姐夫赔了那么多钱，他们现在也太惨了。永明现在怎么样？还那样吧，整天一句话也不说，我还不能说他。是不是身体还没恢复过来？恢复，他现在完全垮了，一天到晚半死不活的，我真受不了了。别着急，等哥在广州这工程做好了，你让永明跟我去广州。他要是愿意出门，我还说什么呀？赔了那么多钱，我从来没说过他。我上班也要看动物，还要做家务，快累死了。看你来了，怎么样？身体好点没有？啊？这方面装修要搞好点。你好，请问哪位是老板？啊，我是，有什么事，小姐？哦，请坐吧。啊，谢谢。什么事？您的歌厅是在招聘歌手吗？我在报纸上看到你们的招聘广告，我想来试试。哎，你想当歌手啊？你唱了几年歌啊？会唱些什么歌呢？我唱了3年的歌厅，我会唱很多的流行歌曲。哎呀，你会唱流行歌曲？那好，我这里刚需要唱流行歌的。啊，小姐。准备电吉他，给这位小姐伴奏。哎，小姐，你贵姓啊？我姓周，我叫周小颖。周小颖啊，你等等啊。嗯。哎呀，对不起啊，周小姐，我这里不招你了，你请吧。为什么呀？老板，是不是有人不让你招我？对，周小姐，我不知道你得罪了谁，很让他花这么大的力气，让广州全部的歌舞厅不招你。说真的，你周小姐还很有挺耐的哦。谢谢。我还是欠你一句话，人该低头的时候还是要低头，说明呢，不就是那回事吗？周小姐，你说是不是啊？
平，你估计这屋顶应该没有问题吧？没问题，应该没问题。我看情况不妙啊，这几个洋鬼子脸上全是冰冷的沙漠啊。小小，你懂英文吗？说实话，我还真不太懂。哎，杨队长，那你说我们这样的这个屋顶会不会合格？难说，这些洋人办事都很较真的。以前我给粮食局做过几个屋顶，都返过工。哎，你们说，如果这次不合格的话，那陈老板会不会把剩下的钱给我们了？那如果不合格，你还好意思跟陈老板要钱？就是，甭废话，要是不合格，咱老老实实给人家返工。对，我跟你说，而且还不能管要一分钱，知道吧？老队长说的对，我们只拿我们该拿的钱。哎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非常好，这次你们做了非常优秀的工程。谢谢。陈，非常好，这是我所见过的世界上最漂亮的屋顶，你们的队非常了不起。谢谢。走，干活去。行，走。这次我们马上付款，南方明珠所有的屋顶工程都会交给你的公司，但是有一个条件，所有的屋顶工程都要交给陈先生来做。好，没有问题，以后凡是您的工程都交给他来做。谢谢。你看看这是什么？你的新合同。这个是支票。还有呢，这个是新工程的预付款。陈志平，你发财了，光这一个屋顶就赚了20万。谢谢，谢谢。行了行了，你就别再说谢谢了，赶紧把支票收起来吧。我知道你现在是需要钱的时候。真的，小小，谢谢。好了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得走了。你老婆没了，钱没了，你工作也没了，可是你现在重新站起来了，伟大的陈志平又站起来了，伟大的陈志平，请所有工人吃饭，我说过的啊，我要请他们吃饭，就在我们新竣工的工棚里摆长桌宴啊，去采购。好，陈志平伟大。当当当当当当。哎，静一静，静一静啊！陈州策犯千帆过，病树前头万木春啊！青山遮不住，毕竟东流去。哈哈，尊敬的杨队长，可敬可敬的工友们，今天我们第一个屋顶工程通过了外国工程师的验收，合格了。现在我们的工程款呢，已经落袋为安了。今天我们就摆长桌宴庆祝一下啊！烹羊宰牛且为乐，快须一饮300杯。工友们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今天我们不醉不归，好不好？啊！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个广州第一女歌星，小燕，站起来。广州第一女歌星，也是我心目中唱歌最好的啊！今天特意来跟我们一起开这个庆功宴的，大家欢迎！大家辛苦了。下面，我们就请这次工程我们的最大的功劳者——陈。
陈志平陈老板跟我们说几句，好不好？好，欢迎。来来来来，昨天啊，德国工程师切尼说了一句话，一句让我非常激动的话。他说：“我们的屋顶工程是全世界最好的。”我把这碗酒干了，我得谢谢大伙，感谢。还有今天啊，我也听到了一件让我非常高兴的事。杨队长跟我说，在座的各位都愿意继续跟着我干，都已经续签了合同。这是你们对我的信任，也是你们36个家庭对我的信任。我陈志平就一句话，绝不会辜负了大伙儿对我的信任。来，把酒都端起来，举杯！大伙儿把酒杯都举起来。为了我们以后的合作，干了！醒醒酒吧，哥，我怎么回来的呀？怎么回来的？我找人抬你回来的。你跟苏克这通折腾了，这个吐了那个吐，我一点都记不起来了。我就是觉得头特别疼。你酒喝多了，头肯定会疼啊。以后不许再这么喝酒，你得保护你的嗓子，嗓子喝坏了怎么唱歌以后？哥。我不准备唱歌了。不唱歌你想干什么？反正我就是不唱歌了，我真的不唱了。我这几天去了十几家歌厅，可是他们都不要我。我真的不知道我做错什么，可是他们就是不肯用我。你别急，小颖，他桂老板不可能一手遮天，这么大的广州，他不让你唱歌咱就唱不了了。哥，我想好了，我真的不唱了，我真的不在歌厅唱了。我想去上音乐学院，我想深造。上音乐学院？我早就想上音乐学院了，可是我姐现在没有工作，她还要准备生孩子。只要你想上学，你复课的钱、生活费，哥替你出。不是我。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我跟你姐是离了婚了，但这跟你没关系。你从小就是哥带大的，你就跟志峰志华一样，都是哥的亲妹妹。既然想上学呢，自己就得努力。只要你尽了力了，不管成功与否，哥都不会怪你。哥就盼着你能有出息。哥，我一定会努力的，我一定会考上的。我姐说了，只要有恒心、有野心，就一定能成功。我说的对吗？对。二位老板，我昨天召集了工人，给工人开了个会，把你们的意思跟他们说了，工人没什么意见。就是说，只要是能发工资，不降低工资标准，他们愿意给你们订合同，而且一年一订。好，这是合同，拿回去让大家看一下。如果没什么意见呢，明天我们就可以签。好，那我先去回去了啊。哎哎，慢走啊。哎，好嘞。嗯，潇潇给你这个工程只能干5个月，要是接下来那几个月没活，你说你怎么办？潇潇说了，还会帮我们再找工程。哦，那要是潇潇找不着工程怎么办呢？我们肯定不能在一棵树上吊死。还有这么长时间，我们也可以自己去找工程。
这是越秀区工程招标的公告，我跟他们联系过了，我们工程队也可以参加竞标。你说你要是招标失败了怎么办？我说你就不能说一点鼓舞士气的话呀？我跟他们签一年合同，实际上也是在逼我自个儿。如果我要不想赔钱，我就必须在这五个月之内拿到新工程，我在逼着自己去争去斗。置死地而后生，我发现你现在真有点英雄气概啊。陈志平，你放心吧，五个月之内保证给你个新工程。你拿什么给我一大工程？哎呀，这你别管，一个星期之内准信儿。又弄一套神叨叨。喂，啊，小雅，你说，这可是大事儿啊，你回去一定要小心。做事情您可慢一点，也要注意安全，安全是第一位的。还有这吃的用的，一定要注意卫生。你要有什么拿不准的事情呢，你就给我打电话，我帮你出主意。行，那我就不送你了，到了以后你给我来个电话。好，再见。小颖要回去去哪儿啊？周云要生孩子，叫小颖回去。周云真给邝大成生孩子？